那个两个离开，我们有正常的教育这个是要离开了，因为我们教学东西也不嘛，我们正常的教育教学。我们从死了，真相看到了，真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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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弟兄姐妹平安，今天是2021年5月12日，今天是汶川大地震13周年。我在读网友转来的成都秋雨圣约教会代祷信息。我在读网友转来的成都秋雨圣约教会代祷信息。今天是汶川大地震13周年。成都让我感到为难的是挣扎的自由。直到成都所有的灯都熄灭了，鸡汤随着秋雨春风还在不停地流淌。根据受苦作王的人之常情我不愿意再说王姨了，就说说这5月的成都5月或9月的成都，提前的9月的成都吧。这是秋雨圣约教会代祷信息，地点在大面派出所。一位弟兄记述说，当淑琼姊妹不配合他们的威胁，并且继续唱诗的时候，几个男人围住他打耳光，耳光在脸上如同暴雨，眼睛被打烂，脖子和手臂有许多的抓痕。这是2021年5月9日凌晨3点30的成都。成都大面派出所，这位叫淑琼的姊妹同时作证说，他们10几个人围上来，使劲地把我按在沙发上，抓住我的头发，反绑着压着我的手，拳头也朝我挥过来，把我的眼睛折断砸烂。这是2021年5月9日凌晨3点30分的成都。很奇怪，我们对常常发生的这些信息竟然仍然还有愤怒。我们之所以还没有办法麻木，没有办法习以为常，
仅仅是因为我们有从天上来的神所赐予我们的同情和爱，还有公义。我们如何来形容这些恶景呢？虽然有人说你要把他们比喻成畜生呢，是侮辱了畜生，但是圣经确实谈到了一些没有灵性的畜生。更准确的应该说，至少他们不是人类，不是正常的人类，他们更像是拉麦的子孙，应当被洪水覆盖的那些伟人的后裔。王毅和成都秋雨教会以及中国国内的基督徒们受苦，其实原因很简单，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创世纪4章23到24节所讲的。拉麦对他2个妻子说：亚大喜拉，听我的声音。拉麦的妻子细听我的话语。壮年人伤我，我把他杀了；少年人损我，我把他害了。若杀该隐，遭报7倍；杀拉麦，必遭报77倍。这就是一个暴君和暴警互相利用政治恐惧和生存需要，互相利用，再加上从魔鬼而来的那种魔性，三者互相结合的结果，任何人他们认为是伤他们，他就会把他杀了；任何人他们认为是损他们，他们就把他害了。对这样的伟人的国度，诺亚似乎我们找不到诺亚为他们祷告的证据。是的，诺亚传义道，传公义之道在这个时代，但是呢，诺亚并没有记载说诺亚为他们祷告，求神怜悯他们。洪水来了，圣经反而说得救的不多，只有诺亚一家8口。这是2021年5月的程度。在这封所谓的信息祈祷信息当中，带到信息当中的，同样一位弟兄和这位姊妹2个人的见证呢，可以视为是合法的见证，但是在这些信息当中，先后都有这样的话。弟兄说：求主怜悯我们，也怜悯他们。姊妹说：主啊，求你像爱我们一样的爱他们，怜悯他们，也赐下永生的盼望给他们。感谢赞美你。保罗遭遇了我们说的2对狗男女，菲利斯和土希拉，亚基帕和百尼基。我们看不到保罗对为他们祈求怜悯，甚至祈求神也爱他们。是的，保罗好像没有攻击他们，但是这是第一次和他们的遭遇。第一次我们谈过传福音，第一次遭遇日头照好人也照歹人。但是尽管如此，保罗在菲利斯和土希拉面前所传的是什么呢？仍然是公义、节制和最后的审判，而不是怜悯你们，耶稣爱你们。为什么现在我们的教会变成这样子了呢？是的，我不想过度的责怪正在遭遇患难的这位弟兄和这位姊妹，因为这种恶俗出于鸡汤教的主流，真正的更新或者悔改实实在在需要时间。但是看见一边是伤口，一边是鸡汤，一边是仆人血，一边是鸡汤教，真是情何以堪呢？是的，保罗对亚基帕说：亚基帕王啊，我希望你也信这道，但是前提是什么呢？
我知道你信先知。成都这些恶警，一个方面他们不是菲利斯，另外一个方面也不是亚基帕，他们什么都不信，他们就是拉麦或者拉麦的子孙。另外一个方面，这已经不是成都这间教会所遭遇的这些警察的第一次了。几年来反反复复的遭封，到现在你怎么还可能继续为这样的恶警求怜悯和爱呢？不仅如此，你如何知道耶稣会爱他们呢？耶稣怎么可能爱这样的流氓呢？这是不是作假见证呢？至少这是不是妄称主名呢？是不是捆绑基督呢？一个爱罪恶的上帝是圣经启示的上帝吗？是的，神爱罪人，为的是传福音让他们悔改。但是当他们不再悔改的时候，我们的神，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是怎样对待那些城市、那些国家那样的君王和人民的呢？圣经，我们还是回到圣经。主说，如果有人不接待你们，你们就跺去脚下的尘土。主说，不要把圣物扔给狗，也不要把珍珠丢在猪前，免得他们回来咬你们。成都派出所、成都警方、西果当局，他们比猪和狗要凶恶多少倍？这不是基本的事实吗？他们不接待你们，反反复复的不接待你们，你岂止是要跺去脚下的尘土呢？你是不是连他们那个被邪情私欲沾染的污秽都要厌恶，沾染污秽的衣服都要厌恶呢？你们是在宣称神爱索多玛吗？你们是在宣称耶稣一直在爱加百农吗？难道上帝爱残害他百姓的埃及法老吗？你们是这样的变态、虚假和无知吗？你们自己会爱那些伤害你们儿女的污鬼吗？流氓吗？凶犯吗？盗贼吗？你们虽然不好，尚且知道拿好东西给儿女，何况你们在天上的父，岂不更把好东西给求他的人吗？上帝既是为爱你们的缘故，怎么可能去爱那些正在伤害你们的恶人呢？好吧，我们还是回到主的话语。马太福音11章20到24节，耶稣在诸城中行了许多的异能，那些城的人终不悔改，就在那时候责备他们说：哥拉汛啊，你有祸了；伯撒大啊，你有祸了，因为在你们中间所行的异能，若行在推罗西顿，他们早就披麻蒙灰悔改了。但我告诉你们，等审判的日子，推罗西顿所受的比你们还容易呢。加百农啊，你已经升到天上，将来必坠落阴间，因为在你那里所行的异能，若行在索多玛，它还可以存到今日。但我告诉你们，当审判的日子，索多玛所受的比你还容易受呢。难道你们的王牧师比主耶稣更有爱心吗？一边责备习近平是罪人，一边为习近平的悔改祷告吗？你成都比诸城，比上文的这些诸城更值得神怜悯和怜爱吗？你们的成都不是成都市49中学学生坠楼的成都吗？你们的成都不是李思怡的成都吗？你们的成都不是大地震所在省份的都城吗？李思怡之后，
为成都当局祈祷的人，天良和信仰何在啊？当你们为这些恶警、为习当局祷告的时候，你们的良心平安吗？你们真的心安理得吗？你们真觉得这是神的旨意吗？你们真的觉得这是爱吗？当你去爱一个正在杀人的凶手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在慷那些被他杀害的人之慨呢？49中学那些导致这个孩子无辜死难的那些凶手，如果有的话，你如何可以说神怜悯他们，神爱他们呢？马太福音23章，你们这假冒伪善的文士法利赛人有祸了，因为你们建造先知的坟，修饰义人的墓，说若是我们在我们祖宗的时候，必不和他们同流先知的血，这就是你们自己证明是杀害先知的子孙了。你们去充满你们祖宗的恶贯吧！你们这些蛇类毒蛇之种啊，怎能逃脱地狱的刑罚呢？所以我差遣先知和智慧人并文士到你们这里来，有的你们杀害要钉十字架，有的你们要在会堂里鞭打，从这城追到那城，叫世上所流义人的血都归在你们身上，从义人亚伯的血起，直到你们在殿和坛中间所杀的巴拉家的儿子撒加利亚的血为止。我是在告诉你们，这一切的罪都要归到这世代了。邪果和共产党人杀害的先知和义人，比文士和法利赛人更少吗？你们比主耶稣更有爱心吗？主耶稣说：“你们这些蛇类和毒蛇之种啊！”你说上帝怜悯他们，你说他和你是一样的，都需要神的怜悯吗？诗篇84篇，靠你有力量，心中向往西安大道的这人便为有福。他们经过流泪谷，叫这谷变为泉源之地，并有秋雨之福盖满了全谷。这是你们的教会的名称，圣经的根据是吗？你把这首诗读完，同样在这首诗歌里面，诗人更说：宁可在我神殿中看门，不愿住在恶人的帐篷里。我们甚至可以这样说：只有在神的殿中看门，不住在恶人的帐篷里，你才配得说你有秋雨之福盖满了全谷。可是你们呢？你们偏偏要为那住在邪恶帐篷里的恶人祷告，求神怜悯他们吗？你们受苦如此之多，都是徒然的吗？难道果真是徒然的吗？还要受责打吗？你们已经满头疼痛，全身发昏，从脚掌到头顶没有一处完全的，尽是伤口、青肿与新打的伤痕，都没有收口，没有果缠，没有缠果，也没有用膏滋润。朋友们，我的弟兄姊妹啊，让鸡汤教的人把罪恶当罪恶是何等的难啊！骆驼穿过针的眼，难道比你们鸡汤教承认中国龙就是大红龙，邪教党就是大淫妇还要容易吗？诗篇97篇，你们爱耶和华的都当恨恶罪恶。是的，你们这漂亮的，你们这自我感动的见证或者带导的信息，没有恨的，你们心里岂真没有吗？诗人说：你们爱耶和华的都当恨恶罪恶。这经你没有读过吗？他保护圣民的性命，搭救他们脱离恶人的手。可是你正在为这些恶人祷告。散布亮光是为义人，预备喜乐是为正直人。他们是义人吗？他们是正直人吗？你们义人当靠耶和华欢喜，
称谢他可纪念的圣名。热爱耶和华的，当恨恶罪恶。你们爱的是耶和华，耶和华我们的神吗？诗篇104。我要一生向耶和华唱诗，我还活的时候，要向我神歌颂，愿他以我的默念为甘甜。我要因耶和华欢喜，愿罪人从世上消灭，愿恶人归于无有。我的心呐，要称颂耶和华，你们要赞美耶和华。圣经说，愿罪人从世上消灭，愿恶人归于无有。你们那个大面派出所里面住满了，难道不是灰鸟吗？不是罪人吗？不是恶人吗？那个派出所不是灰鸟的巢穴吗？为什么你们的祈求总是跟圣经相反呢？总是断章取义，弯曲某些实际上有前因后果、有语境、有背景的个别经文呢？诗篇106篇，他拯救他们脱离恨他们人的手，从仇敌手中救赎他们，水淹没他们的敌人，没有一个存留。难道迄今为止，你们仍然还被一个外邦人的无敌论所捆绑吗？圣经明明说，从仇敌手中救赎他们，水淹没他们的敌人，没有一个存留。你们遵守人的遗传，废了神的诫命，拜耶稣也是枉然。神要淹没仇敌，一个也不存留。比神更爱的人是什么人？加百农、三星堆、蜀壁之城，是的，按人之常情，受苦为王。但是，那出于圣经所教导的真爱，仍然在我们受苦的时候继续的带领我们。如果我上面的话语有些尖锐，我们把良心都摆在神的面前，这是为了什么？我没有让你们去对抗，我也没有教导任何人以恶抗恶，我也从来没有站着说话不腰疼，因为受苦是在国内的你们。但是我是一个传道人，我有天职，本着圣经，也出于爱，告诉你们圣经到底是怎样说的。而每一个基督徒也有责任去顺服圣经，而不是表面上看起来比圣经更高明、更大爱的任何异教思维和外邦人的道德乘传。我不为粪坑和粪坑先生祷告已经很多年了，但我会为你们祷告。至少我希望你们是我的弟兄姊妹，哪怕将来是。这就是我今夜所祷告的最简单的信息。今夜是汶川大地震13周年，让我们一起祷告。圣洁真实的主啊，你不审判住在地上的人，给我们也给我们的弟兄姊妹伸流血的冤，要等到几时呢？阿们。
昨儿他来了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好像是没来吧。没事儿，下礼拜你专场他一定会来的。但愿吧。手揣进裤兜，走到玉林路。
在